99W 明天下午2点的日本气象厅把它升级为16层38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昨天今天看气象看昨天镜了。我们知道啊，在南海有个 99W 一直靠近海南岛，早上的时候还是热带风暴，现在就升级为这个16台风38。现在呢大概是下午3点还来到哪里呢？来到北纬啊，这个18度，东经109度的地方。这问题这个海南岛的山下大概80公里，非常靠近了。它的暴风已经笼罩在这个里面，但是它危险低啊，只有80啊。啊，每个中间小时啊只有65左右，相当的慢了。但是啊，这个是一个小台风系统，每秒只有18米啊，大概是80啊。最大速度每秒是25米，大概10几左右啊。它走的方向偏向西北西哦。啊，专家预测啊，它会持续往西北去走，进入到北部湾的中央这里，变成差不多10几台风的威力，然后转向西边，再转向西南方向，慢慢消失在这里。所以啊，这是一个很小的台风系统啊。因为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因为啊，在那四周围都是高压存在啊，包围着它没有办法向上或是向北，一直在成长当中啊。这个北方的高压压缩过来之后，它开始往西南方向跑，所以啊，这是一个非常短命的38系统啊。啊，不管它短不短命哦，终究是一个台风系统，虽然它很短暂了，还是会影响海南啊、广西、广东这一带的天气啊，所以这一方面的朋友要特别注意哦。虽然是八级台风，还是有很大的风浪，还是要小心。到底啊，这个38台风会不会持续到后天左右变成10级台风的台风系统呢？还是到后天之后就慢慢消失掉呢？请收看主持人看气象，气象看主持人，好，拜拜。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台湾独具千金。